我说真的，家人们，我这一天天的可想你们了。但我这250的妈呀，他就是喊不醒呀，喊不醒。哎呀妈，这来得早不如来得巧，这不是你那天吵着要吃那个蛋卷吗？你让他给你整一袋的。对，就这个，是这个不？你爱吃是不？咱走吧，走吧，走吧，回家。哎呀妈，你听到没？老面馒头叔叔，哎，妈，你给小叔整袋小馒头的，妈，哎，听到没？不是，你怎么事儿的呀？你给你自己又买喝的，又买了蛋卷儿，小叔啥也没有。妈，你没给小叔买东西的，我真不喜欢你呢。你这一天天的，你真是个250吗？妈，你那搁在路边吃东西的呢，这人来人往的，这环境挺复杂的啊。你吃你的啊，我就坐外边，我给你看着点环境啥的啊。有啥事儿我喊你啊，你放心吃你的。你给我看看的，我看看的你吃的啥，我监督监督你，我看你又吃多辣的东西没。我瞅瞅的呗，哎，你别拦着我的呀，那我又不会说你，我就看看的啊，我瞅瞅的，啥呀？哦，串串啊，还有这啥，这冰汤圆的，你一会儿调料少放点辣椒，听到没的啊？妈，你吃你的啊，我就搁你这儿脚背儿，我就在这儿眯一会儿的啊，有啥事儿你喊我啊，你不用操心我的，完事儿你就吃好喝好的啊，完事儿你吃完了咱俩就回家。